还在下雨，看这地上还是湿的，有水塘。然后今天也是上午就过来喂猫，因为昨天没有喂，所以今天带了特别多的吃的。看2个气球小姐姐，带了很多，这次带了手套过来了。还有这个，还有一大盒，也是满满的。小梨花都出来了吗？没有，我只拍到阿菊出来。阿菊，来接我们呀！阿菊，还哈？阿菊，你现在怎么变凶了？阿菊说我饿了，来，走吧，我们进去吧。走，进去喂那个垫子了。今天还给他们带了一个垫子，放在那个猫屋里面，怕他们太冷了，太湿了，全是积水。2个小姐姐有点进不来了，把门打开。来，咪咪，阿菊，我上次踩到你的便便。看这堆便便已经发芽了，越长越大。饿了是吧？等一下。阿菊的盒子多倒一点。阿菊来，阿菊过来，好了。阿菊傻傻的又跑到这边了。能听得懂。饿死。昨天没有吃嘛，看那个窝怎么样了？哎，那个窝好像有点进水了，我看它有点扁掉了。现在要把那个垫子放进去了，这有个垫子，不知道这个垫子怎么塞进去。阿菊好像很紧张的样子。哇，那个窝太里面了，这样怎么塞啊？只能把它勾出来。好怕被打。果然是有点湿掉了，看来雨大被淋了几天之后还是有点湿了。这个垫子有点大，正好可以放在这个里面。你再放进去。再往里面推一推。今天没有看到奶牛，然后这个盒子水少，把它倒凉，然后把它继续放在这里。这个地方没人打扰他们吃。阿菊又去那边吃。哎，终于不打扰了我。你看阿菊现在也是比较警惕，就躲到那边去，老远的吃的好像挺香的嘛。头上还有2滴水，哎，它们的毛好像有点防雨的效果。有油。毛上有油吗？猫油。好了，然后看一下那个，哎，怎么没有看到其他的猫出来吃啊？今天怎么只有阿菊啊？咪咪。丑黑呢？咪咪。看你躲在树丛深处。咪咪。本人去哪里觅食了？哎，那正好我把这盒粮放在那个窝里吧。为了让他们去那个窝里面，所以我们把这个粮放到那个窝里面。好了，现在我放在那个垫子上面了，应该有点看不清楚，不然放在这边让他们吃，这样他们会到那个窝里去。这边的水都不用倒了，这边盒子里面都是水。这2天一直在下雨嘛，都积水。还要开吗？还是开了吧，给阿菊吃点。一会儿他们肯定也会过来吃的，挖点肉给阿菊。阿菊，一会儿这边，一会儿那边，放在这边，再挖一勺。小梨花，哎，小梨花出现了，在那个后面。在试探。哟，小梨花去和阿菊吃同一碗。你看梨花很警惕的一直往这边看。好肥。今天果然早上丑黑不在，丑黑在的话，我要是开了罐头，它肯定会冲过来。这2只猫就2个吃一起，那这个罐头我只能放在地上了。过来了。梨花还在那边吃，算了，我给它加一勺吧。它等一下还是会，它跑了，过一会儿就会过来的。还是加在这里。好了，看，在那边吃肉了。哇，它大口大口的吃。梨花其实很喜欢吃肉，你看我刚刚放的一勺已经吃了一半。公猫吧？应该是公猫，所以它腮也大。那我现在再挖点给它，看来这个味道也是能吸引它出来的。趁丑黑不在，你们多吃一点，好不好？我们买的12个罐头，双11买的已经吃完了，这个是最后一个，然后双12了，双12就再买一波。阿菊，
阿菊怂的要死。算了，我把这个罐头放在这边，放在这个上面，他们等一下自己会跑出来吃。近距离观察阿菊吃。阿菊，哎，阿菊把肉都吃完了，还剩一点点。现在都喜欢吃这个肉了。梨花吃的好急啊，就好像有人跟他抢一样。有危机意识。对，他在那边，抢不到。哇，大口嚼，他那个牙齿都亮出来了，但他没有丑黑那么凶啊。是吗？长大了就要呼人了是吧？现在小的时候不敢呼人，他估计是抢不过丑黑的，平时肯定都吃不到。哇，像个小狮子一样，侧面那个嘴，咬得真香。脸好圆，好可爱。对，你应该把它抱回家养。还好今天丑黑不在，丑黑可能昨天没有来，太饿了，现在已经出去找吃的了。这不是说丑黑已经饿晕了吗？丑黑饿晕了。奶牛也不在，奶牛肯定是组团跟丑黑出去找吃的。这两只公猫最喜欢，最凶，而且应该吃的最多，吃的好香。好了，这点也足够他们吃1-2天。这个粮满满的，那就先这样吧。那今天就拍这么多，反正垫子也放好了，粮也放好了，走了，拜拜。